定说想要很厉害的，可以写出很屌的程式，但就是想要懂一点的程式。那可能对工程师不太了解的人就会觉得，我们父母可能觉得工程师可能是很厉害，站在云端很厉害，可其实我们都是每天都是在卖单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可能会妄想我们自己其实，在工作环境是像这样子，可其实事实上也不是。那最后我们落得的处境常常都是就很痛苦。就是我们的写程式都会写得很痛苦，然后都不知道怎么办。那尤其是对于那些初学者而言，那这个问题是更加复杂，因为写程式它是非常抽象的。那我们就在想说，有什么办法可以让初学者在写程式的时候，在学程式的时候变得更简单，更容易上手？那我们就想到，有另外一个例子，它是大人也爱，小朋友也爱，然后历久不衰，从1936年吧创立到现在。是乐高，答案就是乐高。我们想到乐高，为什么大家那么喜欢它呢？因为它一搭建就会看到它是什么样子，所以你很容易掌握说，我现在做到什么阶段，什么阶段，所以我可以做什么事情。那我想说，那我们把写程式这件事情变成这样子呢？所以我们就有了 Lego。我们想法大概就是这样子，我们要用乐高去拼写程式。那怎么用乐高拼写程式呢？第一个，当我们要一堆乐高，然后我们目标是上面那个程式嘛。那中间呢，我们要使用者做的事情就很简单，就是堆出一个他自己的东西。那当然，这个东西不是乱堆，它需要符合一些流程。那这可能是我们这学期的流程。那当然就是他编写出他自己想要的流程这样子。对，好，那这是对使用者而言。那对我们而言呢，我们做的事情是，我们用 camera， 我们用一个照相机，把它所堆的城堡给记录下来，然后最后放到板子里面。这个板子里面我们会计算出它所对应的程式。简单讲就是这样子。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 demo 吧。没错。好，等我一下，我们 settle 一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那边主萤幕，这就是我们的程式开机时候大概像这样子。嘿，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快好了。好，简单说，这个面呢，它其实里面有会发光，不过可以稍微站起来看到一下，它其实里面有发光，因为它需要侦测下面的图案，它下面是黑白的图案，那可能外面的光源会影响到，所以我们里面让它有自备的光源这样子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上面其实有很多的乐高图案，然后像是我们最常用的 if else。那它就是可以用乐高去把它拼成这个要的形状。如果你要长一点，就把它拉长；要短一点，就把它缩短。大概就像这样，这是 if else 的感觉。那当然也有就是 else， 然后有 while， 然后等等的。好 ，OK， 那没关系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个好了。我们先表演一个简单的。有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同时看君生为我们表演一段。好，现在上面是空白的。我们当然第一件事情，写程式最重要的是宣告，所以我们要宣告一个 int， 这是什么？这是 x。OK， 好。那我们不喜欢叫它 x 啊，我们就叫它一个物件好 ，line 放上去之后，它就会跑出对应，宣告了 x 等于0。OK， 我们可以看原因。好，再来，我们一个不够，我们宣告第二个好了，宣告一个女生。好，来。好，今天我们有了lion 跟女生有点危险，然后在同一栏，然后我们今天第二栏我们可以继续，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哦，这是一个加号，我们要做一个加法。稍等一下，哦，出现了加了。那今天我们要决定说，那这个加是要加哪2个呢？我们就来好，今天我们要加是那个 lion， 把它放上去。哦，还有出现 x 加1，它自己跑出了1这个数值，但是如果这个1数值不是我们要的呢，我们就有一个数字的旋钮，可以把它放上去，做旋转，顺时针就会加，逆时针就会减，所以可以无限制扩张，可以无限制减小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随便找一个数字好了，因为我们轴心有点难定，所以有时候会长得太稳定。OK， 好，3。好，可是因为
结束之后它不知道我们已经结束这一栏了，所以我们需要给它一个终止的符号，就像封印一样，我们把它封印下去。好，所以这一栏我们把它封印下去，就放上去。OK， 虽然看不出来，但其实它已经被封印了。我们看下一栏就知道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，下一个要做什么呢？看看，没有封印到吗？没有封印到。哦，有了，这样就有了，这样有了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是要是什么？直接结束。好，直接结束。我们看看结果是多少好了。但是有时候要稍微瞧一下，眼睛不是很好。也会挡到它，再过来一点。好，那今天不太想结束，不然我们继续好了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来做一个最拿手的 if else 好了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做 if else。对 ，if else 是最拿手的。对，没错。来，我们重新开始，我们来做个 if else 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前面的流程就稍微快一点。我们一样宣告了一个女孩，宣告了一个 lion。好，它们出现了，太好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来，我们放上一个，我看到这边 I 是代表是 if， 那后面这个栅栏呢，代表是 and 的符号。那当然中间你可以自由的扩展，看你要中间要放多少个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把 if 给放上去。好，出现了 if， 好，所以它抓到了 if。那 if 要 if 什么呢？我们这边有很多符号。有小于啊、大于啊、不等于啊。那我们今天选一个，好，选小于。好，我们看看小于。好，小于出现了。那一样，我们要决定说我们要用哪两个符号，或是符号跟数字。好，那我们今天选 x， 好 x。好 ，x 跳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就一样，我们选 x 小于多少？我们要除以，好，我们给一个大一点的数字好了。好，小于6 ，OK， 好，那看起来它是会做。好，小于11。好 ，if x 小于11，要做什么呢？那记得一样要给它封印一下，不然它不知道我们结束了。OK， 好，我们封印好了。好，下一个 if 进去 x 小于9的时候要做什么事情？就是我们可以决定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做什么呢？做个 assign， 好，做个 assign， 放上去，放到里面，可以放到 if 跟 else 中间的里面，这是代表说我要做的事情。好，稍微调整一下。他竟然不听话。这边光源跟我们实验室光源不太一样。好，把调亮一点。好，我们调整一下我们内部的光源。挡住了。好，我们换一个乘法看看。这个乘法还是没有。好。看起来我们要写程式的程式出现了一点 bug。不过，我想这是工程师的宿命吧。那我们就 OK。好，今天有点惨烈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来解释一下我们中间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，让他可以读到这么多东西。OK， 好，那他可以继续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请何一介来跟我们讲一下，
中间文化是怎么做的？好，屏幕出来了。好，那对，好，那刚刚他有点不听话，我们让君生再好好的跟他培养一下感情。等一下就是他会听话，然后在这边为了不浪费时间，我先讲一下这个过程。好，那在这个过程里，我们会先看到荧幕上会先找到很多的圈圈，那每个圈圈分别有不同的意思。我们透过那个 FPGA 板上的摄影机传到我们的它传到 SDRAM 里面，我们将那个图案的资讯持续的传到 Neos2 里面进行做运算。然后这些图案分别代表这些意思。举例来说，全黑就像是 x， 或是看这一颗是个乘法，它就是在哪里？乘法在那里。这颗跟它长得一模一样。好，我们就这样侦测，我们借由它摆放的顺序与摆放的位置，我们决定我们会产生一套属于我们自己的程式码，然后再进行运算。对，刚刚在做这件事情。好，那 Neos2 把这个图分析完之后呢，它会先把东西丢到 FPGA 里面，然后输出下面你们所看到的程式码，像 x 等于0 y 等于0或 x 等于-2。之后呢，它会把 Neos2 丢进我们自己写的 compiler 里面，做出运算的事情。好，那我们是怎么做的呢？一开始我们会得到就是刚刚的，我们叫它 Lego code， 就是乐高组成积木，然后我们将它存到 SRAM 里面。就是它在做的每一步的时候，产生那个 VGA 的 code 之后，我们会把它存到 SRAM 里面，然后再经过转换，存到 SRAM 的另一个区块。那个转换其实就是转换成我们基本上电脑在用的 assembly code 之类的东西。对，然后接下来我们会把这个转换过 assembly code 转到我们的一个 processing unit， 就是我们的处理器，就是我们自己的处理器，然后它就会执行这样。那处理器。那这是重点，就是我们处理器。那处理器的架构就是这样，基本上它就是一颗简单的 CPU， 经过一些简化。那 SRAM 把那个 assembly 就是 machine code 丢进去之后呢，它就会去 register 里面找东西，或 control 里面找一些决定它现在要做什么事情，有可能是加法、减法、乘法，或是 if else 之类的，反正它会这样做。接着它会有一讯号从这里出来，然后 register 决定放出什么值，然后到这个 LU 里面进行运算。那它在里面运算有个就是一样，这边是主要这边是大概是取我现在要拿什么东西做加法减法，而这边主要就是做加法减法的过程。然后在最后一步的时候，我们会决定说，我会把算完的结果存到我们的暂存器里面。然后我们知道，下一个我们 SRAM 要拿哪一个 code， 然后就这样我们持续的进行，其实就跟一般电脑所在是那个传运行程式的过程是一样的，只是我们把它写进 FPGA 里面。好，那就是我们的主要架构。好，所以我们整体架构就是这样，我们有摄影机，然后有使用者堆完的乐高城堡，我们把它合起来变成我们的 code， 丢进 Neos2 里面，处理完成我们的 code。之后存到 SRAM， 经过转换，然后再把转换完的 assembly code， 就是真的实际上可以运作的 code， 丢到我们的处理器，然后再就算出结果，再透过 VGA 传出结果，有可能是 if x 等于3怎样，然后结果会是 x 冒号2或 y 冒号5，那就是我们的结果。对，那刚刚有一点不听话，所以刚刚有点失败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再给他们一些机会。好，我觉得他们感情培养的蛮快的。这个系统对于环境光源有点敏感，所以我们可能还没有找到现在适合的环境光源对应的那个内部光源。有，刚那场有结果。
刚刚他有点心急，不小心把刚刚可以看到，刚刚是 x 等于0 y 等于0，然后下一步是 x 减 y， 但我看到最后有出现 x 冒号 y 冒号，就两个都是0，所以它有运算出第一步的结果。但这是很简单，它其实可以做 if else 这些复杂的事情。对，那它现在有一点点不听话，对，就是因为那个环境，因为我们侦测的是这个圆形，那手放上就是会有一些阴影，然后我们侦测其实是圆形的大小跟它的一些。跟它的就是圆形的大小跟圆形的，就是白框跟黑框所组成的，就是所排列组合出来的形状这样，那这样又有结果了。可是刚刚有一点失误，所以它右两个都是0。好，对，好，那我们先到这里。对，就是很不好意思，没有完整的最好的成果这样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未来，就是刚刚可以看到，就是影像侦测其实是有点困难的事情，因为有很多的杂讯，这其实很难滤掉。所以未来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强化我们的影像侦测的部分，让那个侦测这个 code 可以变得更准确，然后使用者就是可以开心的、放松的在拼乐高，而不是就是一直看着这个荧幕，怎么没有显示？第二件事情是我们希望它可以达到 debug 这件事情，因为刚刚是程式执行完就出现结果了，对，可是我们希望它可以 debug。所以我们希望程式堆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决定说，程式今天要停在哪里，然后之后我们再执行一次之后，程式可能就停在那里，告诉你那个时候的值，那就达到了我们 debug 的目的，就是设 breakpoint。再来，我们希望可以实现function的功能，其实因为它其实就是把它转成 assembly code， 所以其实只要是电脑直接执行的东西，我们都做得出来，但是影像处理的部分那些排列组合，我们需要再更多想清楚一点。最后，我们希望就是刚刚看到这画面其实有点小，可能无法达成很多页的程式嘛。所以说，我们基本上想要达成一个就是换页的过程，就今天排完一个组合可以拿起来，然后换页，然后再排你的程式码，你的程式码就不会受到这一个面积的局数。对，这样就可以写一个完整或者更大的程式，而不是只是像一开始很简单一个减法而已。好，对，所以我们的宗旨就是 enjoy Lego running。那个 Lego Running 这样，对，好，谢谢大家。就是因为其实我们觉得这整块就是我们其实重点是要简化整个 FPGA 的那个就是使用 Neo 那个板子的量，就是减少它的成本这样。因为使用 Neo2 其实就是之后如果做成商品可能会做比较大的成本，所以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希望把影像侦测也就是烧进 FPGA 板里面。对，但现在有点就是还没办法做到，所以影像侦测那一块先用 FPGA 来写。可是就是执行程式那一块 Neo 就是已经可以在 FPGA 做到，所以我们就拉到 FPGA 里面做，而不是在 Neo 上直接做出来。好，还有问题吗？所以有些直觉式的那种摩拉式来做，哦，对。你觉得跟这比较就是对，我们就是想说，因为它是打键盘或是拉来拉去，所以我觉得希望就是实体化可能会带给大家不一样的，就是不一样的激动，不一样的就是不一样的触觉或感觉。东西都会就是不会拿开，我们会做，比如说很多个 X， 然后它就放在那里，就是真的是事情，就它会真的看到一直的整体这样。他可能就可以拿着乐高说，这是我的程式，而不是只是看着荧幕，然后可能就一个程式档点 exe， 然后对他可能会有对于初学者来讲会有一个不一样的体验。好，一样。哦，你说assembly code 还是侦测影像是吗？就是因为你们放上去的时候，它才在算。就是我们放，因为程式还是要写完再compile，所以当我们是全部放完之后，就是它会放到一个结束，然后我们会一放结束之后就直接compile，就是对，程式是先写完然后再compile，我不是就是放上去的过程是我们转换它现在写了哪些 code。然后输出写哪些 code， 然后我们要写出最后一个 code， 它有一个结束的符号，放上去之后，我才把那整个过程算出来。好，还有人有问题吗 ？OK， 好，谢谢大家。